公司设立在美国纽约，设立时间1929年。好，那很棒。所以其实公安这样说，其实有时候说，真的国民党还蛮辛苦的，就是说现在的中国国民党的朋友们哦，可能他到底还有多少钱，他自己都搞不清楚。就像说这个1929年的在纽约的国民党 INC 是什么物件哦，我觉得你现在去问谁都没有人知道。哦，所以从这个来谈起哦，其实这个问题哈，其实它很复杂，所以呢，我觉得哦，要把这个复杂的问题谈到最简单、最极致，大概我就把它浓缩成这个概念哦，跟各位前辈分享哦。那这是什么意思呢？哈，党产663，看起来怪怪对不对？因为663跟那633赶快，那633不是马英九的政策吗？说呢，哦，但是不是啦，那不是讲黑啦，哈，咱讲是663的意思哦，其实是时间。哦，我66吼是以前的66天，到底这是什么故事？吼，66天哦，一口气66年就把它很快的讲完。后面那个3吼，其实就是这3个月来管理创新来。哦，所以说663，所以呢，大概整个的时间就是从1950年开始呢，算到现在为止呢，到底在这个脉络之下，我们谈的党产呢，它是什么样的面貌？哦，跟各位前辈做个报告。首先我先自我介绍一下，就是我一路都是念法律的，学士跟硕士的时候是台大，然后博士班我是念辅大，大概是这样。我现在是双重身份，是从那个南台留职停薪借调到不当当然处理委员会的，好，大概过程就是这个样子哦。好，那我就开始进入正题。好，那我们先来看这个66年哦是怎么回事哦，就是50加8加8，又要把这个66拆成3个数字。其实这个数字很简单，请各位看我的颜色就知道了。50加8加8是怎么回事？50的蓝色的是表示哈，从1950年哈前面的那些那个几个零星的年代我们就不用算了哈。1950年开始到2000年中间长达50年是中国国民党长期执政嘛。后来那个8是什么意思？绿色的8。对不对？哦，就民进党执政以后到2008年嘛，哦的执政，再来的话呢，又是马英九总统的8年嘛，所以刚好加起来了50加8加8加起来66。哦，所以在这个脉络里面哈，我们来看一下，就是说其实要了解党产，光是看这个3个年代，其实我们就可以知道了哈。首先从50年来看那个50呢，各位都知道那个历史故事，中国国民党来了台湾，好，来了台湾的话呢，就在这个地方落地生根哈。那他有没有带财产来？国民党不是说国家哦，是讲这一个组织有没有带财产来的，这是一个好问题嘛？哦，所以呢，他来的时候呢，那这个怎么解开这个问题呢？其实很简单，只要去爬一些历史资料，来去看说呢，到底这个组织哈，刚来台湾的时候，你的财务状况是怎么样？我们不能随便讲人家怎么样嘛，所以看财务状况怎么样。比如说呢，我们来看我们。其实党产会最近都是泡在图书馆里面，而且那个图书馆不是国民党开的图书馆，可能现在的国民党员可能有点不太可能我不是说书念的不够多啦就是说图书馆没有常去啦。这边不晓得有没有前辈是知道那个中国图书分类？中国图书分类的政府之前是什么？是政党。这个是很特殊的图书分类哦，外国可能不是这样，但台湾政府机关所有文件之前的分类是政党，所以呢，只要你去一些比较老的图书馆、大的图书馆，比如说中研院的进士所啦，台大啦，或者是说呢政大的图书馆的话呢，你去看那个中国图书分类里面，前面的政党类就有啦，所以很多的包括中国国民党中央委员会、工作委员会每一个礼拜的记录都叠啊。所以基本上这个地方其实我很赞赏国民党，它是一个很诚实的政党。1940几年、1950几年、主流都每天啊 ，OK， 其实那个不是什么秘密，纵使你拿到那个资料上面写的极机密那个也不是我们现在法律上的极机密嘛，所以尽量考王 king 嘛，所以呢，从这些资料我们可以看出是，我们可以这样讲一句话说，当年这个政党来，这个组织来台湾啊，其实呢已经蛮惨的。这个政党呢，基本上要靠国家的预算才能够支持。刚刚来到的建筑火力级啊，就像我们讲，现在这边有民进党的朋友在这边，请问民进党有没有从国家拿到预算？除了法律上的那个政党补助款以外，
国家会不会说我每年给民进党多少钱，让你帮我去做什么事？没嘛。但是呢，我们从1940几年、1950年代来看那个，其实国民党很多的钱就是这样来的。所以你讲呢，你有些钱呢，你带人来开一些公司，要本行的嘛。哦，所以大概从这个角度来看哦，但过去50年是这个样子。后来呢，2000年以后呢，哦，因为绿色的执政，所以呢，国民党的整个党产比较沉积啊。其实到1990年代以后哦，各位都知道说，台湾有民主化以后，其实党产慢慢的就变成国民党的包袱。哦，很多人在攻击他嘛。哦，所以慢慢收呢，收到了马英九上来以后的话呢，其实党产也都慢慢的保守了，哦，消失隐匿中了。所以大概时间我们这样来看哦。那我们先来看一些这个时间的部分。我还有做动画听条的音哈。那我想在座很多朋友就想知道说，那到底国民党党产有多少钱？那安尼讲话，我们说国民党党产有多少钱，那没准啊，伊家己讲嘛，哦。那这个新闻已经被引用到最近这几年来已经被引用到不能引用了，就是说这个是国民党自己讲的，在1993年，这个是1993年《经济日报》一个报道我们看标题就好。他说呢，国民党的党营事业资产超过9000亿，而且这个地方我们要很细的来看哦，国民党党营事业跟国民党党产是不是一样的东西？唔对，黑不讲哦。所谓的国民党党产你来讲社团法人国民党名下的财产，那叫国民党党产。但是除了这个之外呢，还有什么？公司，国民党开的公司下面的财产，那个我们会把它叫做党营事业的财产。所以刚刚比如说好了，今年的1月、2月的时候，财讯去访问刘太英，结果财讯去访问刘太英的记者一直被刘太英骂笨蛋。喜欢吗？为什么呢？就是说，当记者问刘太英党产的时候，刘太英马上问你笨蛋。他说他只管党营事业，他不管党产。喜欢吗？党营事业只管赚钱，赚到的钱呢就给了党，所以呢，党的行管会怎么用，开始党没事情我不知啊。他是负责什么？他是负责投资的嘛，一起投管会嘛。一个赚钱，一个开钱，那无干嘛？你要问我几开了，我不知啊。只是说呢，他讲了一个故事，都是连战的故事嘛。2000年选举的时候，2004年选举，2000年选举的时候，到底花了多少钱的故事嘛？所以他终于讲了120亿。可是当年的申报是几亿？各位猜来看。3亿，所以呢，如果各位有兴趣的话，去看2000年的时候，赖士葆跳出来开记者会来骂连战。那个时候赖士葆是新党，他说这个钱谁相信？没有人相信啊。但是呢，那个真实的金额终被人家知道是120亿，而且更有趣的是，那个120亿很多人怀疑拨过去了以后有没有下来？你猜啊？不晓得各位前辈在2000年的时候。你有没有发现路上到处都是有人穿那个银色的背心在走来走去？就开几年呢？那一票真的是振兴了很多服装业啦、帽子业啦，想，而且那个还是看得到的，看不到的更有趣所以说在那一年的时候是这样，所以这块其实都是天价的就是说120亿在选举这个很有趣的9000亿 ，OK 所以这是他们自己讲的。过来咱来看这是出名尔啦这不是我讲的我引用的来，那个现在这个是大概去年的一些网络上的一些那个有一些乡民弄的啦他说有人说呢 ，IS 的资金655亿是全世界最有钱的恐怖组织啦。其实呢他们没有做过调查啦。你要这样看的话呢，最有钱的其实是下面啦。他说什么叫做655亿？国民党光是收了党产就卖了2000多亿啊，公共菜泥巴嘛。OK 啊，那这些数字都是你都可以找到来源嘛。既然呢，刘维琦呢在1993年说他有9000亿嘛，那9000亿的话，你说你现在卖掉2000亿合理啊？当然这些东西又不是我们讲，也不代表本位立场，只是说呢，网络上就有这样的质疑啦。而且这些网络的东西都是现在年轻人在想的事情啦。OK， 所以说简单来说是这样。我们来做一个视觉化统计这个东西就是真的了这个是从内政部的资料里面拉出来，再经过视觉化以后所呈现的那来看嘛就是说，民进党的财产的整个申报大概这样才看起来有4亿啦。然后其他那个被圈起来看不到的是其他政党，然后再来的话呢，国民党的钱就是那个大部分的225亿，而且呢，这个钱是被严重低估的，因为那个土地的算法就不会用市价跟你算嘛，所以说照起来是这样看，所以我们来看一下这个，咱讲台湾政党轮替、两党竞争下有无的其实那种 gay， 即便现在民进党执政，
你说种植进入了正常的政党轮替，干嘛 gay？ 因为财力不相当。哦，民进党的那个钱的大小是要看民进党执政好不好。如果他执政背离人心的话，他的募款就不顺。他的募款就不顺的话，你有不后？再来呢，那个你现在看不到的那个小政党1900万，说不定里面会有宝石啊。如果说呢，他以后他的政治主张很能够得到人家的接受，这个政党会长大嘛？这叫做正常现象嘛。但是呢，台湾到目前为止呢，整个政党，即便到2016年的异常现象都是那一块哦。只有一个政党可以不靠着募款，每年18亿的收支里面都是16亿、17亿都是来自于中投嘛。哦，所以这个异常的现象，在阿扁第一次执政的时候没有改善，在现在的执政的时候还是没有改善啊，这个状况还是在啊。哦，所以其实我们不是要说去对付哪一个政党，而是要去对付这个变态的现象。你可以跟美国人告说，我们有这个现象，美国人觉得很奇怪啊，说怎么会有政党那么有钱？而且这个钱怎么来的？不是募来的。OK， 哦，继续，来看，一样视觉化哈，哦，视觉化的话，这个更有趣了哈。那个一样国民党的钱很多，然后民进党4亿的话呢，只有那一小浪哈。然后台联、亲民党加绿党，那个时候还没有时代力量啊，这个大概是2年前的资料哈。大家一看到那个网络的小朋友还很可爱哈，他用一句话叫做什么？警告，解释度不足的话你无法显示，因为呢那时候的绿党只有26万。哦，口罩内底敢若26万尔，无钱嘛。啊，但是你看国民党268亿，还是低估的哦。所以看起来其实就很有趣，说哦，我们在台湾的政党的竞争、财力上的不公平现象到底有多严重？哦，到今嘛为止嘛是安尼。好，那过来呢，这个就是古尼的构思啊。哦，那他的钱哦很多到说怎么玩呢？像这个去年的故事，我跟各位报告一下哈。国民党现在名下有2大公司，叫做中投跟新绿台。好，那去年新绿台哈各捐了3000万，成立3个基金会，叫做民族、民权跟国家发展。另外呢又捐了9000万到了民生建设基金会，所以加起来是1亿8。去年年底哦，说要做公益。OK， 这就是去年嘛，所以钱是这样在转的哦。那这些钱其实听在民进党的耳朵里面都非常的羡慕，这样随便转一转就有钱了。所以呢，才可以看得到2、3年前，各位不知道有没有注意到一个新闻，国民党派一个人去把民生建设基金会里面银行的9000万提出来，然后呢提出来以后，不好意思就被我们知道了。那被我们知道以后呢，我们就问他说：“黑是不是回书嘛？”哦，然后他们就回答了有点摇摆。那这边题外话就是说，哦，国民党上一次执政过，他可能忘记了哈，就是说可能忘得太快了，他们交接不顺，他们不知道哦，我们国内金融体系有一种东西叫做通报机制，只要任何人去银行提领大额现金，那个洗钱机制会开始通报呢。各位觉得一个自然人提了5000万、9000万现金从银行出来，不会被知道吗？结果呢，就辗转的呢，透过法务部就通知了我们。其实我们没有那么神通广大，就是照着政府机制嘛。对啊，说有人就提了9000万出来，所以我们要求说明嘛，到底为什么你基金会的钱9000万就不见了？所以他们现在回答也是，到今天为止新闻还有，他说这个钱都是在基金会控管的啦。那我就不知道你提了9000万现金在口袋里面，你是要干什么了？哦，那控管起来也很累啊，哦，那个保全啊什么压力都很大。哦 ，OK， 好，那我们不用为他担心哦。哦，继续。但是这个钱怎么来的？还是一样，我们讲的是刚才讲的，从中投去年捐从新玉台去年捐过去的。那新玉台钱怎么来的？就是党营事业来的嘛。好，所以他们钱这样在搬，其实是一个很有趣的脉络哦。好，不然，不是正版，起码不要大家好，我讲，秀丹姐 ，OK， 应该可以的哈。好，啊，这个是笑话而已啦，跟中部有点关系。这是中部的关系吗？侯彩凤。哦，那个就是有人笑说，那个吸烟就是捐钱给国民党。那他的论述就是说呢，烟捐的问题啦。哦，他说烟捐的流向的话呢，当年有一些烟捐的钱跑去捐助了那个侯彩凤的一个基金会去应农民力，然后应北实力啦。那个封面我还记得，侯彩凤戴了一个帽子，那个大厨师的帽子，在那边宣扬什么什么。哦，当然这个说法我觉得不对啦，就是说这怎么回书嘛。哦，但是觉得其实哈，党产在现在一些人民的观感，尤其是年轻人的心中哦，其实都还是蛮糟糕的一个包袱的。所以其实对于国民党来说哈，这个包袱真的早日割下，它才会变成一个正常民主国家的政党。哦，这就是一个哦
好，过来，这个就是一个党产魔戒说嘛。那这些大家都知道那个魔戒的电影的话，你就知道说那个魔戒是怎么回事。好，那个魔戒呢，是你明明知道你不能戴，但是呢，你一直想戴，戴上去了以后呢，你就脱不下来，脱不下来就算了，你的那个身心都会被那个魔戒摧残。所以说那个叫什么哈比人就变成 Smeagol 了。那本来哈比人以前叫Smeagol， 后来叫什么咕噜嘛，我看来都知啊嘛好，那其实这个就很像党产，就说其实国民党一拿掉了那一块以后，说不定他会恢复正常。其实完全嘛都是伪后呢，就这样是好，所以这个就是我们讲用选票脱下党产的魔戒，戒除民主的民主的毒品。其实各位可以回想前年2015年的时候。蔡英文总统在那时候还是蔡英文候选人，在讲党产的时候，他在选前有没有明确宣示这块要处理？有其实当了总统以后基本上他所有的所作所为可以分两块，第一块是选前有说过，第二块是选前没说过嘛。OK 吧？那选前没说过，选后做，那我们不讲。那选前有说过，选后做，那个我们一般来讲说选举政策的兑现嘛，记得有讲所以其实蔡英文总统在选前的时候就